电视机前的各位观众，大家午安，阿弥陀佛！又到了我们如来禅功教学那如来禅功已经教完我们这个中阶调息法说是已经教完。那师父今天每一招就来连贯式的把它演练3遍让大家学习那当然啦我常讲过在叮咛的。练这些禅功之前，最好肚子不要刚吃饱，要练之前，你可以将你的大小号先把它排掉，然后喝个300至500 cc 的水，喝完之后一段时间，在这能够增加它的血液的含水量，增加了排毒，和那个新陈代谢，那是最好的。然后空气尽量流通，不要吹冷气。那我们这个扭转拍腰，这个我们做30下就好了。好，开始一样意念贯至在脚心所以说我在这的时候，我可能讲的就比较少，很多重点以前一直在强调，大家应该也都很清楚。所以说就跟着我这就好。好，意念手至手涌泉穴开始，我们来第一式。扭转拍腰我来算30遍。好，开始1、2、3、4、5、6、7、8、9、10、11、12、13、14、15、16、17、18、19、20、21、22、23、24、25、26、27、28、29、30。好，我们这第一式做30遍，我们这第二式左右拍肩一样做30遍，一样。意念放在涌泉穴，然后动中不起分别心，动中内心是禅定的，手至涌泉穴的，然后提收小腹提肛，2只脚灌满气。好，开始左右拍肩，拍肩颈穴和腋下淋巴穴。好，开始30遍。1、2、3、4、5、6、7、8、9、10、11、12、13、14、15、16、17、18、19、20、21、22、23、24、25、26、27、28、29、30。好，一样做30遍就好。好，金刚甩手，意念放置涌泉穴，专注在涌泉穴心不动，动中有定。好，开始，1、2、3、4、5、6、7、8、9、10、11、12、13、14、15、16、17、18、19、20、21、22、23、24、25、26、27、28、29、30。好，停。这是30下是最基本的30、50、100的可以，80也可以好，我们这第4式扭转我们就扭转这个色身我们这2遍从左边从右边向左边扭，但是眼睛要张开，不能闭着，然后不能快，一快就会晃。我讲过了骨质疏松症的年纪太大了然后刚开完刀的怀孕的都不要练好，开始转，慢动作起来就好。
转到中间收进来，右向走第二遍。好，眼睛张开，不要闭着眼睛，闭着眼睛可以晃。好，左向右，转过来。 慢慢转，好，再一遍，转，好，我们再这一遍，好，右向走，转，左边转过来，慢慢转，好，左边第二遍，转。 好，左向右，一、二、好，转2遍就好。我们这第5式流汗掏水，我们做3遍。 好，吸气，哈气，吸，扩胸吐气，眼睛看地上，指尖向天空。好，转吐3口气，收小，吸，哈。 吸，扩胸吐气，吐，吸，好，再这边，哈，吸，扩胸吐。 哈，吸气，收功，翻掌吐气，哈，好，我们这第6式菩萨推手，转向左边，吐气跪下来，哈，吸，扩胸吐气，哈，吐。 第2遍，吸，扩胸吐，哈。第3遍，吸，扩胸吐，哈。向右边转过来，跪下来，吸。 扩胸吐，哈。第2遍，吸，扩胸吐，哈。第3遍，吸，扩胸吐，哈。好，收功。 收右脚，吸气，上来，扩胸吐气，哈，好，做到这里的话，你流汗，擦个汗不要紧，好，流汗就是一种排毒，啊，让你身体的那些钠、盐、自由基、尿酸、乳酸啊，全部排出来，擦擦汗，啊，那如果你很喘，吸3口气。 哈，吸，哈，吸，哈，好，好，这是我们中间好可以休息一下，擦擦汗，再继续做。好，我们来做第7式主天主地。好，吸气2前，哈，吐。 吸，
往前，左手哈，往内转，手伸直，再吐气，哈，吸。第二遍，右手哈，吐，吸，左手哈，吐，吸。第三遍哈，吐，吸，左手哈，吐，吸。好，扩胸吐气收功。哈，好，这是我们第7式主天主地。我们这第8式罗汉托钵。好，吸个气，中指对中指，好，连着，啊，提在一起。好，上面观想放一个钵，啊，所以手不能往下护，啊，护转钵就掉下来了，哈，保持手的平衡感。好，好，吸上来之后，哈气，蹲下来，哈，完全蹲下来，啊，放轻松，完全蹲下来，然后往前面吐3个气，啊，臀部抬高，哈，好，再吸上来，直直的吸上来，用鼻子吸气，小腹膨胀，好，翻掌。好，连在一起往上推，眼睛看地上。好，哈气，一边哈，碰到头的时候转手。好，把气掉。第二遍吸，哈，吐，吸，转手吸气。看地上，哈，吐，第三遍吸，哈，吐，吸，转手，吸气，哈。把气掉，好，收功，吸气，扩胸，吐气，哈，好，这是我们的第8式罗汉托钵，我们做第9式，好，仰射吸空，好，吐气，吸气，射，吸，哈。拉，射，吸，哈，拉，射，吸，哈，拉，射。第3遍吸，哈，拉，射。吸，哈，拉，射，吸，哈，收功，收右脚，吸气上来，扩胸，吐气，哈，好，这是我们的第9式，仰射吸空。好，我们做第10式，大跪拜。好。吐气，翻掌吸气，吸气，好，左脚哈，往前带，吸气，伸左脚往后坐，吸气上来，好，第一拜哈，吐3个气，吸气，好，第2拜哈，吐。吸，第3拜哈，吐，吸气站起来，合掌，右脚哈，吐，吸，往后坐，哈，吐，吸，
哈，吐，吸，哈，吐，好，吸上来，收脚，好，再一遍，哈，往前吐，吸，哈，吐，吸。 哈，吐，吸，哈，吐，吸气，站起来，收左脚，右脚哈，吐，往后坐，吸，伸右脚，哈，吐。 吸，哈，吐，吸，哈，吐，吸气，站起来，准备收工，往后吐气，再吸上来，扩胸吐气，哈，好，配合3口气，哈气。 吸，哈，吸，哈，吸，哈，好，你可以擦擦汗，准备做第11式。好，我们对11式金刚合掌，好，擦一下汗，好，好，擦完汗之后，我们做第11式金刚合掌。 好，准备，好，吸气，合掌，哈气，好，吐3口气，吸上来，转手，哈气，下巴碰脖子看前面，吐，吸，哈。 吐，吸，哈，吐，下巴碰脖子看前面，吸，第3遍哈，慢慢哈，吸，哈，吐，吸气。 翻掌，收工，吐气，哈，好，我们来做第12式，好，罗汉哈气，一样哈，不要往后仰，下巴碰脖子，好，吸个气，吸，哈，要有声音出来，哈出来，然后吐气，好，十指相扣，吐气，抱脚跟吐气。 再吸上来，下巴碰脖子看前面，哈，吐，抱脚跟吐，再变吸，哈，吐，抱脚跟哈，吸。 准备收工，哈，再吸上来，扩胸吐气，哈，好，我们这个在禅功啊，刚好从暖身到第12式演练一遍，好，那如果啊你们要练的话，啊2遍，一次2遍、3遍。 4遍都可以，好，但是不要超过5遍，啊，这样就已经很激烈了。那记得中间的时候可以停下来休息一下，吐个气，擦个汗，啊，这个都不要紧，好，好。那如来禅功，把这个衔接的，好，也变了一遍给大家写。那我们这如来禅功，啊，也算是教完了，啊。
以后这个做完之后是应该要打坐，应该要打坐，然后修心，让你的心进入那一种禅定，禅定中观照智慧，达到止观双运、定慧双修的那一种解脱资粮，让它成就，所以说我们在禅宫再下去，就是要打坐，希望我们那个师会把这个打坐一样会教给你们，所以说你们可以在禅宫下阶调缩经脉，中阶调息，上阶调心都可以学得到。到后来身心喜能够打成一片，身心喜如果能够打成一片一组的时候，那就已经进入那一种我们讲的禅定的境界里面。那在进入禅定境界里面，最起码要有一界定的功夫，一界定再上去，要有那种味道地定的功夫，在味道地定里面慢慢转成那一种心法的关照。那当然了，禅修最主要的就是要让你的身体的缩经脉能够畅通，血液畅通，打坐的时候不会酸麻痛不只不会酸麻痛，又在练功的当下能够动中有定，定中有动，就像禅中讲的，行智作恶皆是禅，挑水应财皆是道。在这日常生活之中，没有散乱心，都能够保持觉知、禅定、智慧，那才是真正的二六时中就在修行。所以说，如来禅功是属于这方面的一种倾向。动中，不管你怎么动，都有禅定力。等到你这种功夫培养之后，你煮饭、炒菜、洗衣、走路，你都能够保持这种禅定力，那就动中有定，定中有动禅和这个禅和这个日常生活中这种日常的那种禅就能够表现出来。好了，时间到了，我们今天感谢大家的收看，大家阿弥陀佛。大家好，我是赵若强。我们自从那个跟法定师父学如来禅功以来，我觉得那个身体有明显的变得比较轻松，然后人也没有那么容易的疲倦，因为我们上班比较忙碌，比较紧张所以常常就是礼拜一都觉得很累然后来上法定师父的课之后，就觉得恢复疲劳，然后脸上的痘痘也变得比较越来越少，然后有一些气色然后比较红润。然后只要去爬山或是走楼梯，觉得没有那么喘，觉得人比较走起路来比较轻松，然后身体也变得比较结实，比较苗条，然后气色也越来越好，肤色也越来越好。然后师父教我们打坐那这是一个很进入坐禅的那个最基本的，因为我们都很怕打坐。师父这样教下来以后，我们觉得打坐好像没有像我们想象中那么困难。然后就是你在念经书或者念书的时候，会觉得比较有定力，然后比较能够定下心，你想要学的东西比较容易学起来。谢谢大家，希望大家赶快来参加法定师父的如来禅功，因为如人饮水，冷暖自知，只有你自己来体验才知道真正的好处。